有的时候真是搞不懂这些女生都在想什么，好好在一起不就行了，天天什么都不满意。哎，为什么他总是这么幼稚，这么不靠谱呢？跟他在一起从来没有浪漫和感动，就剩下无奈和惊吓了。我实在受不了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小东，22岁，来自安徽，是一名学生。来，有请小东。女嘉宾小红，22岁，同样来自安徽，也是一名学生。来，有请小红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主持人好。好，主持人好。今儿是你要求来的是吧？对，我要求的。是要跟他分手的是吧？对。嫌他太单纯。还是不靠谱啊，嫌他就是给不了我安全感，还一点都不靠谱，还特别幼稚。不靠谱还幼稚，我感觉他就是一奇葩。我怎么就奇葩了？就拿我们第一次约会的事情，我们不是在学校一个联谊活动上认识的吗？然后那天晚上他找我要了联系方式，第二天约我去小公园逛逛。然后我想第一次见他肯定要打扮漂漂亮亮的嘛，然后我就去了。然后去了之后等了好几分钟都没有等着人，然后后来突然我身后一个树上就传来一个声音说，哈哈，你没有想到我在这儿吧？我当然没有想到你在那儿了。我有你说那么傻吗？我就在树上跟你打个招呼，嘿美女，我在这。哎，谁人家男生没事第一次约会爬树上去啊？我不想给你个新奇的出场方式吗？新奇的出场方式，那你后来下树之后还一边走一边跟我讲鬼故事，什么情况呀？你不知道我胆小啊？这不是配合那个环境吗？天又黑，对不对？讲个鬼故事多配合气氛啊！以前学过一个效应叫微桥效应，讲的就是男女之间在恐怖环境中容易产生感情，你知道吗？什么微桥效应？你就知道看书是吧？那后来是不是前面有一个大坑，你自己给自己整掉下去了？你掉下去，你还把我给拽下去了，我身上伤到现在都没好呢。我不尽力让我摔我身上了吗？那这些事儿我都没计较，那和你后来相处那两年时间，你没整出多少毛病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这两年我们俩挺好的，我也搞不懂啊。怎么挺好的呀？那第一次纪念日的时候，就我们100天纪念日的时候，他带我去吃西餐，然后我在想，哎，这脑袋还开窍了是吧？知道带我去浪漫了。那后来他吃饭的时候，还拿出一个特别好看的盒子，然后我看那盒子，我以为里边是戒指还是项链什么的。然后后来周围旁边人都看过来了，以为是告白还是求婚什么的。他还特别好的说啊，你亲自打开这个礼物啊。我一打开里边什么蹦出来这么大一老鼠。那是仓鼠。什么仓鼠？就是一个没尾巴的老鼠。仓鼠跟老鼠是一样吗？那仓鼠是那又可爱又萌的，我觉得女生都应该喜欢呀。那我哪见过仓鼠啊？那你给我整吓死了，你知道吗？当时人家服务员差点赶我们走。行，那是我不知道你不喜欢这个，我后来不都精心给你准备礼物了吗？那是第一次我犯了个错误，我行吧？你给我精心准备的礼物那是什么？万物简史，时间简史，那是什么？书啊，书籍是人类进步的阶梯，多看书有什么错吗？那后来你还送什么了？20多张明信片，那上面没有一张我看懂的。那明信片我准备了好久，你知道吗？准备了一个多月，就为了把一个我爱你翻译成20国语言，有些字特别难写，我都写错了40多张明信片，你知道吗？那我身边的朋友怎么个个谈恋爱，刚一谈恋爱就天天收到花啊巧克力什么的，你怎么两年了都没有送过我一束花呀？送花送巧克力多土啊，都是老套路了，花几天不就凋谢了？老套路嘛。巧克力吃多你胖不胖呀？我不胖。我送过你玫瑰花，还是999朵的。老师，你知道他送的什么吗？999朵玫瑰花茶。那我还看不止999朵了，他去年情人节送我的，我到今年情人节都没喝完。玫瑰花茶不是玫瑰花吗？它比玫瑰花多个功效了，美容养颜，不比玫瑰花好，实用多了呀。什么美容养颜？那是一个道理吗？怎么就不是一个道理？我觉得玫瑰花茶真的挺适合你的，你总说我送的礼物不适合，怎么就不适合了？我就是喜欢玫瑰花，为什么要送我玫瑰花茶呢？你喜欢玫瑰花，那我不是也送了你对的礼物吗？有一次你说你喜欢那个牌子的包，我不给你买了那个牌子的包吗？是你是买了那包，那买完之后你发多大火啊？我哪里发火了？我就说你买了这个包，你就别买别的包，就背我这个包。我为什么不能买别的包？那你们男生是不是觉得啊，一年四季只有4套衣服就够了？那我们女生一身衣服还要搭配一个包呢？
不是，你买了你又不用，你这不是铺张浪费吗？我怎么不用呀？我穿一次衣服我就用一次啊，但我还需要用别的包呀。我觉得你这就是爱慕虚荣，你知道吗？你就特别喜欢在打扮方面下功夫。我在打扮方面下功夫，你让我下功夫了吗？那主持人他还不给我化妆呢。我平时不是做礼仪接待的吗？然后出去接活动都需要是那个淡妆，然后这是对客人最基本的尊重。你这是借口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拿真实的素颜去见客人才是对他最基本的尊重，拿一个假面去见人家怎么是尊重呢？那就是要求淡妆嘛。再说了，女孩子不都爱美吗？我化个妆怎么了？化妆品都是化学物质，它对皮肤是有伤害的，你知道吗？怎么就那么多道理了？你是不是天天看书看傻了？怎么就那化学物品了？这是科学，怎么说都说我看书看傻了。那现在化妆又有护肤品什么的，怎么就伤害皮肤了？而且你不仅化妆，你化妆还喜欢让我给你拍照，一拍就拍几个钟头，我都受不了了。你男朋友给女朋友拍张照怎么了？你掉块肉还是怎么了？那每次出去旅游你就知道拍风景。你还好意思说出去旅游？我一出去旅游好不容易看到那么美的大自然风景是吧，他非要我跟他让他跟风景合个照，我不拍他还不乐意。你给我拍一张怎么了？就拍一张怎么了？而且你那技术你到位吗？你就拍风景，每次给我拍的照片能发朋友圈吗？主要把你跟风景放在一起，不就破坏了风景的自然和谐美吗？那就你自己技术不到位，你还破坏和谐美。我出去旅游是不是就为了看自然？我又不是看你，对不对？对，你是不是为了看我？主持人你知道吗？他有一次就是出去旅游看风景，把我给看丢了。没丢，是走散了。有一次我们出去旅游嘛，然后那边人特别多，然后之后我手机平时不就习惯放他身上嘛，然后那天我身上又没有钱又没有手机的，然后还走散了。然后我又是个路痴又不会走，然后我就附近找了一会儿也没找着人。我也找你了，我没看到你。你找我了吗？那我后来去游客服务中心找工作人员放广播，你也没听到吗？当时情况不是这样吗？那人那么多走散了，我后来想好不容易来这个地方，我就边走边找你，然后顺便玩一玩，但是也没什么。你还顺便玩一玩？你还有心思玩？好不容易去了，我知道，我猜你也这么大一个人，对不对？你怎么会丢？你肯定也会玩呢。我都丢了，你还觉得我会玩呀？你没丢，你不自己？那我下午等你一下午也没等到消息啊。我不没找到你吗？后来我想找不到你了，我就回酒店。哎，酒店你也不在，哪知道你跑哪去了？我怎么会回酒店呢？我肯定找你啊，我以为跑丢了呀。那后来那工作人员都看不下去了，让我回酒店等消息。然后后来我一打开酒店房门，你猜看到什么？他在床上呼呼大睡呢。我刚睡，真没有睡。什么没有睡啊？就是睡着了。我不跟你解释了吗？你解释你还不提，你知道吗？女朋友丢了那么大事儿啊，你还睡得着？不是丢了，我知道你不会丢，世界上没那么多坏人，知道吗？你就心大。哎，我让你写检讨你还不写？你大事小事都让我写检讨。我现在多大了？20多岁的人了，我又不是小学生，我还写检讨？你这次犯多大错误了？你说我让你写个检讨是便宜你了好吗？你不止这次。哎，我没让你跪遥控器跪榴莲了就不错了。你又不止这次。我跟你讲，我以前在家里就不小心把水洒地上了，他都跟我说你要写检讨500字，然后那次犯错他让我写10000字。你平时写检讨用什么写的？电脑写是吧？我用电脑写怎么手写怎么写能10000字？你手写多有诚意啊，你就不把我的话放心上？我又不是学文学的，我怎么写得了那么多字呢？哎，怎么写不了那么多字啊？那次多大错误啊？你怎么就写不了啊？其实我觉得这就是一件小事，你怎么到你那儿成了个大错误？小事那多亏我聪明。我就觉得你就有强迫症，你知道吗？我只要一有什么差错，你就让我写检讨，不写检讨你就不快活，就不开心，一整天都黑着我。主持人，你知道吗？他最近不是实习吗？然后他是学心理学的，然后是在精神病院实习，然后就实习了一周之后，他就感觉他整个人状态都不对了。我觉得我挺正常的呀。你现在每天回家之后，你就把自己关房间里边，那我工作3-4个小时，你房间还上锁，不让我进去。不是，我一开始不上锁的，主要是我不上锁，你老进来。哎，你在干嘛呀？你是干什么呀？你不能跟我说一下吗？你也从来没有这样过的。我写东西不能被人家打断的，你知道吗？很多东西我都想不起来。那吃饭的时候也是的。那你说你两个人吃得好好的，你突然把筷子放下来，你抬头对我微微一笑，那什么情况呀？我笑还不能笑呀？给我整得瘆得慌，你知道吗？你自己吃完饭是不是在那坐着不说话，眼神迷离的，我神情恍惚的？那我可能在想东西，是不是？你怎么想东西？你在家里边这样就算了啊，你在外边还这样。我在外面又做啥了？那我朋友聚会那一次，就上周那事儿。
上周朋友坐那儿呢，唱歌唱好好的，你自己坐一小沙发上，一直对他们看着。我不是没电话吗？你看一眼就算 了，看一眼就算了啊！你一看就看两分钟，你搞得我朋友莫名其妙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我就看看，我就观察观察他做的什么行为研究，对不对？你还行为研究呢？他们又不是有毛病，你怎么就研究他们了呀？你现在搞得我很尴尬，知道吗？那你以后要从事这职业，我怎么办？那我就无法跟你继续下去了。我想问一下你们，你们日常生活里就这么说话吗？他就是特别气人啊，说什么事儿他都跟你对着来。就是你们这已经就是一到急头上他就气，他就这样说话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你们俩，反正把你们交往这有多长时间？听来听去有两年了，是吧？对。两年时间来的这些奇葩事儿，你们都吵了个遍，对吧？对。我很好奇啊，既然是这样的话，这两年你是怎么熬过来的？你能告诉我吗？就是每次吵完之后，他哄哄我，然后我一心软，我就好了。啊。那我就觉得他吧，虽然做的这些事儿都很离谱，但是他心还是挺好的。男生，我特别想问一下，你喜欢这姑娘什么？我就觉得她挺好的呀，就是她人很好啊，她很善良，你知道吗？啊。这个听明白了，接下来看老师们怎么。